汉宁顿生物医学研究中心的尼基尔·杜延德哈博士认为，有种东西能让天生瘦的人变胖。研究人员发现，感染一种腺病毒的鸡的脂肪含量非常的高。他们将病毒分离之后，感染另外一组鸡，这组鸡也得病，并且脂肪含量大大的增加了。于是，研究人员就猜想，这种病毒是不是也在人类身上有类似的作用？他们采集了50名超重患者的血样，检测里边是否含有这种腺病毒的抗体。如果抗体存在的话，就表明他们之前曾经自然感染过这种病毒。结果表明20%的人曾经感染过，而且他们比未感染者要胖得多。同时，研究人员也发现，在人类身上有类似的腺病毒。人类感染了这种病原体之后，就会导致感冒、咳嗽，或者红眼病，或者腹泻。通过对上千名患者进行了研究，他们发现肥胖与感染此种病毒存在关联。同时，肥胖人群携带病毒的可能性是不肥胖人群的3倍。即使在不肥胖的人群中，那些感染了病毒的人也都超过了平均体重。那这种腺病毒是怎么让人发胖的呢？病毒首先会感染肺部，然后扩散至全身，感染各种器官和组织，肝脏、肾脏、大脑以及脂肪组织。病毒进入脂肪组织的时候会进行复制、增殖，在这个过程中，脂肪细胞的数目就增加了。于是，人在感染了这种病毒后就会长胖。所以，也许只是一次感冒，可能就会带来令人不愉快的副作用哦。